接着我们来看一下 ，Focus 在呢跟 PowerPoint 一样 ，PowerPoint 有没有提供你美工图库？有，所以呢，我们来稍微看一下。当然我们要讲的一定是它没有的吧？来，我们来看看这边。好，你找到这里，我们先回到这边来。首先第一个，你可以找到基本的图形，这个应该没有什么太大问题。好，我就从这边这里，有没有发现在这里它有帮我们做一些分门别类？好，当然你也可以用关键字找。那你今天要哪一个？你点一下，它就会进来了，有没有？这里面跟美工图库很像，所以放大缩小不失真。好，放大缩小不失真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它比较特别，你往下走，往下走，它有一个叫角色，有没有？这个点下去，这个角色呢，它有分三种类别，分三种类别。一个呢是 Flash 的，它会动比较多。那么 PNG 的就是只有去背的，就是因为 PNG 这种格式是不能有动画的。另外呢，GIF 也是有动画的，也是有动画。所以你今天哪一个，你今天要哪一个呢？你点下去，比如说点这个，它里面呢就会有相同角色里面的其他的不同的动作可以选择。哦，这个比较慢，有出来了，有没有？好，那你知道这个就是付费的啦。好，这就付费了，所以你就可以找找看哪一个比较适合。那有的呢是它里面同一个角色有不同的动作。好，点下去，刚刚用完 AI 有没有觉得比较兴奋一点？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就可以像这样拿出来就可以用了。好，这是它比较特别。另外呢，其实你往下走有没有发现这里有个 Flash？我们刚刚在角色嘛。其实这里也有单独的是 Flash 的，也就是说这边的跟角色比较不一样，角色是比较同一个，是不是有不同动作？那这里就比较单纯，可能就是真的是一个而已。所以你点一下一样的，有没有就进来了？这里就进来了，所以你要放大缩小不失真，这样了解了。哎，所以你看到这个应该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哦。那请问可不可以放入自己的？可以。好，如果你想要放入自己的图片，你就是在这个地方，在这里有没有新增本地的？其实你也可以用拖曳的或复制贴上都可以。好，如果单纯一点，我用这样去选择。好，到我们刚刚那里，找到刚刚这个，有没有进来了？是去背的就进来了。好，所以这样子是不是就很方便？当然，如果呢你来自网络上的，好，比如说我来自网络上，你如果有找到图片。我们找一张图片，中正大学，老师可以用语音输入吧？你一定要我用打的吗？不用了哈。好，那我找到的时候一样，你就把它复制，复制好了，你也可以直接贴进来。我到这边之后，Ctrl 加 V 贴上，有没有一样可以进来？所以看你要用单纯的还是用标准的都没关系。那么图片进来之后，一定有一些格式可以设定，有没有它的样式？所以你点到它，点到哪一张，点到哪一张，右手边这边就有相关的图片样式可以拿出来。好，那我这一张，比如说你是四四方方没关系，我们是不是可以给它不同的边框？对，你就可以从这边再做一些细条。好，所以它在这一块我是觉得还蛮不错的。嘿，来，那等一下呢，你就可以试看看。好，你可以试看看。那另外我们刚刚提到的这几个以外，还有跟大家比较熟悉的，它也有图表的功能，也有图表的功能，可以做简单的动画。但我觉得这块就不是它的强项啊，因为这一块的强项是 Office 嘛，但是它的好处是它可以做一点动画，这个就 Office 里面比较没有的。另外你往下走，这个你看到应该会觉得有点熟悉的，这个也是不用我介绍的，有没有有点感觉？反正我只是让你看一下，知道在哪里而已，所以这种我都不用讲。我们往下走，往下走，在这边看到这个，跟看到这里还有一个，这个你可能会比较熟悉，有没有？简报的不是可以设不同的颜色吗？好，类似的哈。那么刚刚除了这个，在这边它也有这一种的，这个等一下我会稍微介绍一下，这就是它所谓的布局。哎，我们的 PowerPoint 里面有没有所谓的布局？版面配置，用不一样的名词而已，对不对？
哦，你可以放两张照片的，可以分一张的，是不是都有？就跟那个类似，好，就跟那个类似，好，所以你一样可以从这边去增加。这样有没有发现，其实学这个真的没有太难，对吧？你只要知道它工具在哪里，它特色在哪边就 OK 了。所以你可以先自己先找找看，在右手边角色的，就是它里面可能会有不同的，同一个角色有不同动作。好，那如果你是其他的，它最主要最多不同就是有 Flash 很多的一些动画。实际上这个软体 FocusAI 这个软体呢，它基本上也是以 Flash 为主，好，所以它把 Flash 用得怎么样，变得更简单了。虽然现在 Flash 在网络上比较不行，对吧？但是其实你用在简报上还是 OK 的，哎，还是 OK 的哈、哦。